美国国家气象局表示，新一波大气河流将从周二下午起为南加各地带来大雨和强风，并将持续到周三晚间。预计这场风暴会给海岸和山谷地区带来2到4英寸降雨，山脉和山路地区的降雨量将在3到6英寸之间。文图拉洛杉矶山脉、圣路易斯奥比斯波圣巴巴拉山脉以及羚羊谷地区的大风最高可达每小时30到50英里之间。其他地区风速约为每小时20到30英里。这场即将到来的风暴是加州今年冬季的第11条大气河流。到目前为止，持续的降雨已经缓解了加州连续3年的干旱状态，但随之而来的洪水、泥石流和电力危机等问题，也令不少加州民众遭受了人身和财产安全。为此，州长纽森已经宣布34个县进入紧急状态，白宫也下令联邦政府拨款援助各地的抗灾和复原工作。新唐人电视台洛杉矶记者站综合报道。